谢谢老师。我的国语很麻麻的。其实我在2010跌倒了，那个左边的肩膀都歪了，是这样的，不能举手，痛了10年到100年。长大哦，10年了。到100年，我妹妹在香港上了长生学，她说挺好啊，她手放在我的手上，很烫啊，我手其实是痛，我动的，经过铁打啊、针灸啊，什么都不能好转了。这是中西医了，吃药也没帮不到。就是我想啊，长生学挺好啊，我就不等老师1年才来一次香港，我都跑过台北，跟我姐姐到台北上初中级班。当在第一次开学的时候，哇，挺暖的，我的身体。他10月份到台北的嘛，天气挺凉的，我之前一件短袖也可以，哇，挺好。其实我很怕冷的，跟着我回香港，我都有调整站，叫帮人调整，我调了1个礼拜，我的腰很酸很痛，痛得我要干着才起来。但是我坚持要到调整站帮人调整，因为老师说你的痛就是好转反应，我也坚持到调整站，不到3个礼拜我不痛了。我以前是寒背的这样的，逃背，那现在不痛，还是意外的是我的手可以举起了。同埋我高了2个 cm， 高了。他做长生学以后身高还长高了2公分。还有，同学从来都不有从小到大就不可以这样照的，现在随便就可以了，不用。什么训练都不可以，都可以。因为我喜欢想长生学，因为每一次老师都有新的讲课，新的可以学习的，所以我一有机会我就到处都上课。还有我的孙女儿啊，说我的手是摸鼠啊。摸鼠手，他经常的碰到哪里，我一放他就好了，他就好了，不用了，好厉害，我觉得我的手很厉害，谢谢老师，谢谢。谢谢黄永谦。